房子蓋起來了，然後我發现我们的城市快没有電了，電力的效率啊已經快變成紅色了。那麼我們可以利用一下這個地圖啊。今天我想一下啊，我們去遠方，這裡有一個瀑布，可以在這個瀑布上做一個發電的大壩。可惜就是這個瀑布太小了。來，我們找一下這個大壩的選項啊。水力發電廠維護費用每周3200，我們可以選取一個合適的位置啊，把它放在這兒。預計產生16兆啊，再往下一點48，再往下一點80，可能是這個瀑布太小的緣故啊。哇，我發現它越往外的話，它的電量會越高。96 OK， 我們就這樣建造了。然後來檢查一下，這個大壩已經放置了啊，立刻就把上方的水源給斷了。目前功率輸出是80兆瓦，這個水源還沒有恢復正常啊，我們可以把遊戲恢復到3倍的一個速度來檢查一下。這個水源怎麼回事？來，我們把這個大壩再升高一點啊。一方面呢，我們這個水源看起來太奇怪了，升到這個高度再檢查一下，0兆瓦，把它升高了以後啊，這個電量好像也不正常。再把它給降下來吧，這個水明顯是從旁邊漫下來的。OK， 重新降到這個高度，然後我們再檢查一下，功率輸出128兆瓦，就特別奇怪啊。我們把後面這個地形稍微調整一點點，要不然看不見水啊，太奇怪了。把這個水道可以擴寬一點，然後我們可以先不管它，等一會兒的話，這個水源應該會恢復正常的。這條路不連接的話，在後期它可能會有一些垃圾的問題，沒有辦法來處理。然後我們強制一個地面，把這條路呢先引到山下來。根據這個地形的高度，這條路想過來的話，只能掏隧道。來，我們試一下啊，從這個路口先切開一條隧道，比如這樣。再檢查一下。湖山隧道，哎，這樣是可以的。然後呢，這條路線我們盡量還是要讓它規則一點，雖然它在地下我們看不到。大壩的方向可能有點問題，一步一步延伸7200。這個時候呢，已經在山脈中了，我們可以把這條路給抬高。兩條路相交的話，它有一個高度的偏差，我們可能需要再加一個山路的轉彎。這樣吧，從這個始接，哎，我們讓它做一個小盤旋，最好能夠貼一下地面。一會兒再把它垂直。現在最主要的目的就是把兩條路進行交匯。把這個高度呢變得稍微絲滑一點。起點2、3、4、5、6。最終把這個節點我們延伸到隧道的入口，哎，比如說把它放在這兒，現在漂亮多了，稍微增加一點點的自然景觀，當然也不能太多了。這個時候可以輸出的電量96，基本上已經穩定了，就是每周2560塊錢去生產96兆瓦的電量，感覺有點虧損。我們把這個電的預算啊拉到現在100%，再來看一下它的實際效果。那麼現在這個大壩每周維護的費用變成了3200，功率輸出變成了112兆瓦，感覺區別不是太大。不過這個100多兆瓦現在已經夠我們使用了。我們現在需要做的呢，就是扯一根電線啊，把它拉到我們的城市裡。從村莊的旁邊先拉一條直線。然後再順着這條小河，我們做幾條彎曲。OK， 那麼新建的大壩啊，它就已經可以為我們的城市進行供電了。來到這個立交下方看一下，檢查一下。本來我想看一下有沒有上山的車輛啊，然後我突然發現我們的收入好像降了。也就是說，這個大壩影響我們每周幾千塊錢的收入，這個錢得賺回來啊。然後我們把這個大壩上方呢，我們再
搞一些養魚業，把水庫裡的魚和蝦呢全部打撈一下啊，補貼一下我們城市的家用。那麼現在這條路就可以繼續延伸了。我們一會兒啊要讓這條路變得熱鬧起來，現在還沒有車輛。我們打開工業的選項啊，这個時候有一個農業，有一個捕魚業。捕撈港口花費8000塊錢，鳳尾魚，這都什麼呀？貝類，山上應該不會有貝類吧？我們就放一個普通的捕魚港口吧。捕撈港口，把它放在這兒，建造費用8000塊錢 ，OK。然後剛才有一條白建的路線啊，這條路線呢，我們還需要重新進行連接，是不是有點太矮了？這條路還好，這個坡度我們是可以把它拉上來的啊，把這條路線呢逐漸讓它升高才對啊。然後這裡的路呢，我們也刪除一些。把它做一個自然連接，差不多這樣。該貼地面的時候再讓它貼一下地面。我們檢查一下這個建築啊，捕撈路線必須是環形，捕撈路線我們現在還沒有調整。這個水源電源的問題比較好連接，由於電就在旁邊，水的話拉過來可能成本很高，3300啊還能接受。然後電的話，我們從旁邊的水庫可以先扯一根電源過來。建造費用360、260、460，最後再創建一下捕撈的路線。然後呢，我們這個城市以後就有新鮮的魚可以吃了。這個捕魚的路線啊，我們要往深處去走一點。好像我們水庫的魚應該在水的中間才對啊，這個不應該在大壩的旁邊的。那些小型的魚容易被大壩給吸走，這是我們不願意看到的啊。然後讓它走到這個位置，再讓它回程90度 ，OK。現在這個路徑已經創建了啊，然後我們檢查一下，已經招了22位工人了。哎，我們的漁船已經出發了。這個漁船也太小了吧！魚已裝載完畢，25%、26%，它的效率還可以啊。這個漁船現在捕撈的路線已經正常了啊。然後呢，我們去城市裡面繼續為它做一個魚市場，讓它捕撈的魚類呢可以進行加工，然後再賣到我們的商店。養魚場來飼養並獲得高產量的魚。養魚場有一個生產週期，我們試一下啊，必須得靠近海線。啊，可以。在遠處的位置，我們可以放一個養魚場。建造費用14000，一座固定的養魚池。然後路線先不着急，我們再看一下這個水庫裡面還可以放什麼樣的建築。金槍魚捕撈港口，貝殼類的。由於水庫裡的魚品種我不是太熟悉啊，所以那些貝殼類的一些魚我就不再放置了。海藻養魚場，海藻我不喜歡吃。海帶的話，每周384。這麼貴的成本，我去養一些海帶，我肯定是有問題，對吧？就剩下魚市場和魚類加工廠了。那麼把這個路線拉好了以後啊，我們可以就近的把它放在路邊。這個魚類加工廠還有魚市場啊，我們可以放在山下啊，也不能放得太遠，放得太遠的話，魚拉過來就不太新鮮了。這個位置還可以放得下嗎？這個位置是一個居民區。有一部分的噪音污染，放在這兒也不合適，放在石油區更不合理了。哎，我們就把它放在山上吧，拉條線。沒想到最後在山上做了一個魚類的交易市場。那麼我們把這個地形稍微平整一點點，中間的場地就夠用了，不用那麼多。一個魚類加工，我去，這麼大！兩個建築倒是都挺大的。然后把它放置了以後啊，这個運魚的卡車馬上就來到了。我感覺他們是不是能預測？我還沒有建造，他們就知道這裡要建設一個加工廠。倒還可以啊，水源電源抓緊時間連接一下。魚市場32位工人，36位工人，
倒是解決了幾個家庭的工作需要。那麼我们从这个位置来看一下，这个工厂也不会对我们的城市造成污染啊，多做一些这樣的工廠，對我們的城市來說還是挺好的。魚不夠，魚不夠了，那我們再來一個養魚場。這個養魚場呢，把它放在這兒吧。不行，放不下來。這個養魚場呢，我們可以放在旁邊不遠的位置。同樣把路線連接一下。哇，這裡的魚塘現在都是我的。養魚場它可以使用12輛貨運卡車，然後捕魚場呢，它只能使用6輛，所以我們做養魚場的效率還是比較好一點。